班班身后这个年度英雄榜啊，就是我们今年业绩做不错的人，来访问一下我们的年度销冠女性销冠张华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是在说我吗？学姐你好，你的当月最高业绩是多少？当月哦300多，就是你愿意分享一下你成功的秘密吗？首先就是你可能要生比较多小孩，因为有金钱压力的时候，就像我基本上都是不要去想说我可以赚多少钱，或是我跟他接触可以有多少业绩，这个我都是花脑后。那我会先想说，他有什么问题吗？跟客户当朋友啦，跟客户站在对方立场去想，好，对，同理心对待，同理心对待。就再看就是放心朋友。对，如果比如说像新手中介，你大概会给什么样建议啊？应该说就是可能他收入一刚开始进的时候是基本上都没收入，需要靠一些累积东西出来，所以你要什么钱过程就有钱。我觉得像中介都需要多才多艺，要多才多艺。好像会有通电话，怎么了？其实你不会，他说好，没关系，我来处理，然后再想办法找资源。大概是这样。相信每个人的价值都是自己创造的，所以我们要相信自己。然后不管做哪行哪业的话，我们都一定要努力。对，学会追加密，买房找班班。讲话，下次见。其实班班在榜上也有名，在蹭哦，双112个赞。